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tephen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的话，我们继续用上一期的四鸟队。那么，稍等，我开始先。那么这次的话，我们的大奖终于有七匹多了，我好感动，我好感动。已经打不过了。好，那么这队伍的话，首先是常规的袭击，然后。Hydro Wisp，Vulture Painter。那么这袭击的话，我个人感觉应该加点速度，其实加那么几十点，过袭，过了土猫那个速度，但是可能要加好多，加过土猫的话，哎不对，过土猫也就40多点的速度，应该加过无奈土猫才好，不然的话有时候我真觉得这有点太慢了，这个队伍。然后第二就是 Excadrill。龙头地鼠，那么带的是气球，气球的话，那么就用，主要是用来扫钉的，也没什么太大作用，就除了扫钉，就是用来坑一下地震的偶尔。那么，但是的话，我觉得对面也不会用地震啊，毕竟我是四只鸟在后面，那么一只Huntcrow，那么道具的话是 Dreadplate，那么我非常非常喜欢这个道具啊，这个名字非常好听。然后就是 CB 的，母克鹰 CB 的加门鸟，然后最后一只是。这个 Mega 大奖，那么 Mega 大奖即使是虫，但是它也归类在 Bird Spam 当中啊。对面的话，还是首发那个叫啥比较好一点。对面的话应该会首发天蝎，其实，如果是对面的话。这是火猪，好，火猪的话，但是对面的话应该是一只，那个叫啥来着？UT，对面不可能上江门鸟来挡。那么对面见到我这么搞的话，应该会换人的。其实这队伍，其实这队伍就是比非常非常，哎呀，我擦，尼玛，啊，对面。赶脚要电推了，电推的话当然是肉了，肉的作用也不是特别大。对面的话不可能用火系和格斗系打我的，我操！这，没问题，命运啊！我了个！这么疼，没问题。哎，猪肉死了的话，对面 BB 没有挡飞，对面没有任何飞抗，所以的话，这一发 BB 的话，对面要交掉一个东西，对面上 DOS 也没什么太大作用。这是天蝎，拜拜，再见了。这个天蝎的速度肯定比我慢。这输出比我想象中低，那么对面又是哎呀没什么用的极限无奈天蝎配置。但是的话对面忍完我没有办法呀。但是撞死这个的话，如果对面天蝎换的话，就后面那只要死，撞死天蝎的话就保证我可能没什么，就没人挡着我来我的那个干嘛。没人挡着我的，我的叫啥来着？如果我能见，没人挡着我的袭击的电反。好，那么对面也是聪明，送什么呢？火猪送掉啊！聪明。再见。这只 Star Raptor 不用留了，对面天蝎什么都吃不下的了，已经。如果我前提是能，如果我能那个大奖能见我的话，能赢。但是见我的话，我可以对着他的什么东西见我呀？什么都不行哎。
真的好像什么都不行。如果对面聪明的话，这局都不会换的，因为我所有东西都是非属性的。那么我不确定对面的什么事，其实我应该这里把 Honchkrow 送掉可能会比较好一点。袭击的话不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呀，我感觉 Extra Sensory， 那么纯粹这绝对是在赌我的袭击。那么抗下两发 Extra Sensory 的话还是可以的，对。但是对面非常麻烦，对面不是那个什么的水炮，不对，我应该 split 的呀。不管了，袭击的血量非常的宝贵啊。好，对面是什么类型的？我想，好，那么打中了，这发应该会挺疼的。其实这伤害真的一点，这伤害简直是不能看的感觉啊。换上我的 Sponge Crow。那么对面要毒的话，其实对面这里的不应该，我是对面的话 我感觉我不会先毒吧。对面是什么类型的？为什么等一下，应该是七幺的，这个伤害低的可怜呢。但是 extra sensory 这招威力也是非常低，所以 Tamen extra sensory， 对啊，其实两发之后是我还有五十多点，就一发打了五十多点的样子，那么绝对不可能是专业的，而且我肯定不是命运。那么如果意外应该是那个什么的呀，我这里100%有点 suck 了，我绝对不想死啊。 OK， 再见。我好饿。那么这场的话我是对这个时候同样也不是特别熟悉，但是的话还是有机会赢的。 DOS 我为什么没掉？我是恶版的，对，但是我的BB 吧，能我毕竟我是现在是正零的伤害，这 BB 应该还是 不错的，我是极限物攻的。好的，非常非常疼，这伤害非常非常不错。为什么你会是剩饭的啊？这替身的吧，这应该是替身的，但是你替身没什么意义啊。有可能是 Sub DD Bounce 的，但是这种会带那个那叫啥，这种会带那个什么的。那么这里的话我应该大家不用什么也能赢，但是的话对面如果这样那个其实喷的话我该怎么解决呢？我一发 quick attack 加一发 BB 可以收掉。那么对面应该会换的。四个半区，好，你就龙五吧，我有很多 PP， 我有很多 PP。看谁先耐不住，其实我没加 PP 的。但是我不需要 Hunch Pro 啊，其实还是需要。如果我 PP 多的话，我是需要；但是如果现在 PP 不够的话，就估计就不太需要。
哎呀，同学别那么贪嘛，对不对？拜拜。Moxie，需要我的。话说我那另外一条 3DS 充电线找不到了，比比吧，冰牙，我速度居然比他慢，想不到啊，速度居然比他慢，速度的话，估计一点都没叫，我真不知道，我从来没用过勇士银的，我捏出来的话好像是给别人捏的，然后就放在箱子里了，应该是吧，50G 的话，我看一下 HP 是多少。我没看清楚啊，这不对啊，我们不是加，我一点 HP 我都没加，175血，我一点 HP 都没加的呀，那是没有任何必要的，反正的话，种子没有了，没有任何意义。那么它插喷的话，它不管是 Y 喷还是插喷，我都可以龙舞，然后加 Quick Attack 收掉。如果是 Y 喷的话，可能还没办法一发打死我的那个加门鸟呢，即使我不加耐久，毕竟的话喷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方法打加门鸟。那么这场拿下也是有点不可思议的呀，其实这里可以先上不可以，但是也没有什么太大区别了，而且我先上这个的话，这边还不能，如果是耐久差的话还不能烧我。话说的话，对，果然是插喷的。话说的话，我的那个，我箱子里有几十只加门鸟，包括我的好几只交通工具加门鸟，我居然没有任何一只那个兽像，没有任何一只是 CB 像的，全是兽像的加门鸟。对面，我真的需要知道一下伤害才行。我从来没用过一个 CB 的加门鸟，除了那次我录视频之外，我从来没用过一个 CB 的加门鸟。BB 的话是。对面加了一点点耐久的呀，没有加满速度，可能加了个80点左右吧。这伤害的话，哎不对哦，这伤害比我想象中要少哎，为什么？哦，我是 Edmund， 不对，我是 Jolly Band 吧？没搞错的话，这好像是 Edmund Band 的伤害。哎，我操，点错了，不好意思。Mega Sinka， Quick Attack， 拜拜。那么这个队伍打起来就是非常快啊。那么还是有一定的效果的。那么像对面那样没撒钉的话，这我觉得这个队伍就看对面撒不撒钉了。当然的话打十级的话还好吧，打 OU 的话真的不行。不仅是因为对面撒不撒钉的问题，而且的话你为了解决那个像上一盘打蓝胖的话，光是为了解决对面的那个土猫的话或者地龙的话，真的是损伤严重啊。好吧，那么这场就这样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